陈老师工作室出品。Hi， 我是陈老师。很多朋友仔不单止对历史有兴趣，其实自己都会写低一些自己对历史的看法。其中经常会出现在各大的评论区的长哥仔，其实他对历史都有一些研究的。其中比较得他欢心的，当然就是有宋朝的岳飞，还有大明帝国的大名鼎鼎的大明戚继光。因为长哥仔写的文章是比较正经一点，以我这些咁搞怪的风格演绎，不知道会不会有些奇怪。不紧要，今集就会截录一些长哥仔他自己对这两个人物的看法，我们会做一期关于戚继光和岳飞之间的不同的地方。当然也会有我自己的看法在这里，不代表长哥仔的立场。在历史上面，如果作为一个军事将领，后人会拿你的姓氏去命名你所带领的军队，证明这个人有十足的影响力。杨家将整个家族来命名，是不是？但是如果以一个人来命名的呢，历史上面有两位比较出名的。一个就是岳飞，他的岳家军，另外就是戚继光的戚家军。咁啊，岳飞同埋戚继光究竟识唔识嘅咧？咁啊，好明显大家就唔识噶啦。一个喺南宋，一个喺明朝，系嘛？但系佢哋两个身上咧，都有一啲好共同嘅地方。呢一个系佢哋深入民心嘅原因，而同样地咧，喺佢哋身上咧，有一啲好致命嘅区别。呢一个区别咧，亦都导致佢哋完全唔一样嘅命运。无论岳飞又好，或者戚继光都好啦，其实佢两个都系好出色嘅一个军事家啦。即系如果你喺玩呢个三国志嘅时候，可以加埋嗰两条友入去，咁啊，应该嗰啲咩智慧啊、统率啊、武力啊、计谋啊，全部咧都系敷晒嘅嗰啲嚟嘅。哦，岳飞政治可能低啲吓，即系总之咧，绝对可以帮你打爆隔篱嘅势力噶。我记得以前玩三国志嘅时候咧，佢咪有啲插件嘅，你可以导入去嘅。咁有啲人咧，亦都會將一啲歷史嘅名將啦，將佢嘅嗰啲武力值啊，將佢嘅相啊，將其他嘢啊懟入去，跟住咧可以導入去個系統度玩嘅，即係你就會得出一個新嘅呢啲武將咁樣。我記得當時應該都係有戚繼光同埋岳飛呢啲角色可以俾你加入去嘅。當然啦，依家王者榮耀咧已經可以將呢件事咧做到咗啦，李白都可以打埋一份。我問你勁唔勁？除此之外，其实他们两个人的政治地位是一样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一个虽然是宋朝，一个是明朝，但是呢这两个朝代其实无一例外都是比较地重文轻武的。所以其实武将一直都是不会说太被重视的一个角色。所谓乱世出英雄，是不是？岳飞飞飞当时是对抗这个金人的。而戚继光的光仔呢，除了要对付北边的蒙古势力之外，还要抵御东南边的倭寇，也都正正是因为他们两个都要抵御外敌的入侵，所以其实他们两个都是很相信光的，他们都是超人迪迦来的。讲到他们的练兵方法，其实都是有他们很独特的地方。无论当时的岳飞定是当时的戚继光，在他们所在的年代，那些士兵的军纪是很差的。如果靠过一件番薯两件蛋散，再加埋呢啲毫无阵法可言嘅士兵，叫佢哋披甲上阵嘅话咧，即系等于叫佢哋送死嘅啫。尤其是当时啊，戚继光佢对嗰啲倭寇嘅时候咧，大佬人哋咩叫倭寇啊？其实同海盗啊嗰啲系差唔多啫嘛。人哋上岸就要老笠你啲嘢噶啦，老笠唔到可能会死嘅。佢抱住必死嘅信念咧嚟登陆嘅。大佬，你嗰啲一件番薯两件蛋散，连个阵法都冇嘅，俾人哋嗌两句，你已经当场吓到濑屎啦，系咪？所以其实当时戚继光佢对付呢啲倭人嘅时候咧，佢唔单止整缩咗军纪啦，亦都重新咧招募咗一批新兵，亦都研发咗一啲咧好特别嘅阵法，专门咧去对付呢啲倭人嘅。除此之外啦，飞飞同阿光仔咧两个啊，都系文艺青年嚟噶噃。之前我哋讲阿岳飞嘅时候啦，就话其实佢好中意旅游啊嘛。又好中意写下文章啊，系嘛，满江红又盛啊咁样。咁而阿戚继光咧有啲唔一样啦。戚继光其实佢都有写书嘅，但主要咧佢系写兵书多啲，个人相对嚟讲咧冇咁文艺嘅。
以上呢啲呢都係戚继光同埋岳飞之间嘅一啲好相似嘅地方啦。而佢哋之间呢亦都有好多唔一样嘅地方，而呢啲地方呢亦都直接导致到佢哋唔同嘅命运。你都知道，如果到咗一个王朝嘅末期啦，其实当时嗰啲政治环境呢已经係相当之複雜㗎啦。好似岳飞咁，人家皇帝都话唔打啦，皇帝都话要自保啦，都话要求和啦。哦，唔係呀，乞和。人家个 daddy 同个阿哥喺对面都唔紧要啦，叫你返嚟咪返嚟啦，你做咩唔返嚟呀？叫你一次唔返嚟算啦，叫你十二次你都唔返嚟呀，你想点呀？不如早啲返嚟剥定花生，睇佢点样灭国啦。但当然岳飞冇咁做啦。一方面其实本身呢，佢喺当时嘅形势底下呢，其实佢有利嘅，可以继续打落去。而另一部分呢，佢唔想睇到生灵涂炭，係咪唔想俾外敌入侵。最后呢一种冇办法调和嘅矛盾呢，就导致到岳飞俾人哋杀嘅呢个悲剧啦。其实你话呢件事有冇得揀呢？我觉得应该係冇得揀嘅。如果岳飞听话返咗嚟，可能第一次叫佢返嚟就返嚟。历史会点写佢呢？懦夫？软弱？我唔知道啲历史人会点写佢。而好吊诡嘅地方就係、啲历史学家成日都好鍾意扮好人嘅。嗰啲牺牲自我吓死异乡嗰啲呢，就係大英雄。冇错，死咗嘅九成都係大英雄嚟㗎。如果冇死呢，返转头呢，嗰啲真係懦夫咩？咁样做真係明智咩？唔好斋讲啦，咁叻你试下啦，係你嘅时候你试下，唔好返嚟啦，好冇？你试下吓死异乡啦。人係应该求生嘅，舍身成人的确係好伟大，但我觉得唔应该得到鼓吹。你作为一个人，你连自己你都未保护到，你凭乜嘢保护你嘅国家？大家成日都话中国人好爱面子，好要面，系咪？大佬都到生死关头啦，要个面子做咩啫？要个身后名啊，做乜嘢啫？到时候我都死咗噶啦，你中意闹闹几千年有乜所谓啫？我都死咗啦，你中意咪闹啦。虽然我知道岳飞喺当时嘅环境底下，就算佢翻调转枪头，翻转头起兵造反，其实都冇用嘅。因为就算佢搞掂咗赵构都好，最尾亦都会因为内乱咧而令到金人咧有机可乘，提早令到呢个南宋灭亡，而且亦都会俾呢个历史学家啦留下一个千古嘅骂名。但不过真系唔好意思，如果我系岳飞嘅话咧，我就真系会继续去揼啲金人，揼完啲金人之后咧，我调转枪头翻嚟咧揼埋赵构佢。做一个英雄豪杰，我使鬼理你后面嗰啲历史学家讲啲乜嘢咩？我使鬼理你班剥花生睇历史嘅傻仔谂啲乜嘢咩？我中意做啲乜嘢就做啲乜嘢。个皇帝都弱智到咁嘅程度啦，你仲唔提早执佢粒收佢皮，咁就系你唔啱啦。当然，处于当时嘅政治环境底下啦，唔允许岳飞做呢一样嘢，可能佢亦都冇谂过要做呢样嘢，亦都冇机会做呢一样嘢。但我想讲嘅系，赵构呢啲人根本就唔值得你为佢卖命。所以岳飞之所以系一个民族英雄，系因为佢系为咗成个国家，佢为咗当时嗰啲平民百姓去牺牲，所以佢成为呢个民族英雄，而并唔系因为听皇帝话或者唔听皇帝话而令到佢成为民族英雄。好多人话岳飞佢唔识政治啦，其实并不完全系咁啦。我之前讲岳飞嗰期已经探讨过呢个话题噶啦。我觉得岳飞之所以会有咁样嘅遭遇，系因为佢嘅价值观同埋当时嘅皇帝唔一样，呢一个先至系根本嘅问题。除非岳飞佢放低自己嘅价值观，如果唔系咧，佢都难逃一死。要么就系战死，要么就系俾人谋害致死。再讲翻戚继光啦，咁戚继光其实咧，佢喺明朝嘅中后期啦，咁当时嘅党派之争咧，亦都系非常之激烈嘅，政治环境咧，亦都相当恶劣。但我从来都讲啦，如果你要做一个成功嘅人，你同时咧需要系一个好人，亦都需要咧系一个坏人。我唔系话戚继光系一个坏人啦，但系咧佢广结朋友啦，无论当时嘅正派啦，张居正佢有 friend 系嘛，就算同严嵩咧好有关系嘅胡宗宪啦，佢亦都好 friend。将呢两股势力都成为你自己的后盾，你就可以安心地去练你的兵，保你的家，为你的国，而不需要过多地卷入这些政治漩涡里面。所以最后总结一下，岳飞和戚继光其实都是抗击一些外敌的民族英雄，但他们两个结局为什么会这么不同呢？
其中的原因真的很值得大家去深思。岳飞他饱读诗书，亦都是一个武学人，是不是整体来讲有点像文天祥，最尾都是饮恨收场。而戚继光的爹地本身都是将领来的，所以他亦都是出自这个兵家。所以其实他受的这个条条框框的束缚会比较少一点，即是没什么那些文人的那些羁绊在这里。凡事的光仔亦都不会想多了，他都是会以实际的结果去考虑问题的。而他同朝中的权贵的那个人际关系要比岳飞要好很多。刚才讲过胡宗宪其实他是严嵩的那边的人的嘛。严嵩你知道他什么料吗？但严嵩从来都没有在他抗击倭寇这件事上指手画脚。不单止没有阻住他，而且还支持他。后来严嵩和胡宗宪倒台之后，他又有另外的一班朋友去帮他，所以他亦都好像星球大战一样最后无事。戚继光竟然可以在嘉靖万历这些这样的年代里面好像不倒翁咁屹立不倒，的确这个就是他的政治智慧，这个就是他的过人之处。只要得到不同的人，哪怕是奸臣忠臣他们各方面的支持，他才可以做到他真正想做的事，保护这个国家，实现他抗击倭寇和抵御蒙古佬的这个远大抱负。戚继光一开波已经讲了，他说封侯非我意，但愿海波平。但是如果你真正要做到这一点的话，你没有一定的政治手腕，你真的做不到的。不是说你有一片赤子之心你就真的做得到的。因为你的赤子之心对某些人来讲一文不值，而当你很认真地对待你自己的价值观，你很认真地对待你内心真实的想法的时候，你一定要用一些人家不会用的手段去帮你达成你的目标，这些才是智慧。如果你满腔热血但是出师未捷身先死的话，那你有再大的抱负又有什么用呢？两个不同的历史名将有两个自然不一样的历史命运，虽然岳飞的下场很惨，但是他和戚继光依然都是两位很值得大家尊敬的大英雄，同样值得被后人尊重和敬仰。今集的时间来到就差不多了，我是长哥仔的朋友陈老师，多谢你篇文章，多谢大家的收听，我们下集再见。